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读过一本书，叫《老银币的自我修养》。如果你没有读过，那我就给大家演示一下。哎呦哎呦呦！谁打的我？秋名山上行人稀，吃鸡还看老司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老司机。粽子，你喜欢吃甜的还是吃咸的呢？在视频下方留言告诉鸡哥，我会从评论中抽取几位粉丝一起吃鸡，吃鸡就送100元现金红包。走过路过，千万不要错过哦。昨天又有小粉丝给我提了个要求，让我挑战 M4 配60发子弹吃鸡。我觉得这个要求越来越符合我老司机的身份了。其实说实话，兄弟们，60发子弹挑战性不是很大，我们只要前期苟一点，不杀人，等到决赛圈还剩一个人的时候，嘿嘿嘿嘿嘿。嗯，果然长得丑，长得帅还是能辟邪的啊！一路上风平浪静，吹个牛逼的时间就只剩下10个敌人了。而我这么酷，这么节约的人，60发子弹可是一发都没用的哦。有个瓜皮过来了，咱们赶紧溜。有人抢我的停车位，活得不耐烦了，也不打听打听，你这谁的停车位你就敢乱占啊？还有没有王法了？今天就要教教你怎么做人。不堪一击，区8发子弹就吃不消了。嗯，那么如果这样算的话，8×8=64，我们这把能杀64个人，可以啊。老司机，清醒一点。哇，邻居八倍镜，兄弟，你家里有矿吧？鸡哥家里也有矿泉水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读过一本书，叫《老银币的自我修养》。如果你没有读过，那我就给大家演示一下。哎呦哎呦呦，谁打的我？哇，丢啊！你竟然敢打扰我上课！打死你个龟孙！气死宝宝了。无敌是多么的寂寞，哎呀妈呀，老天有眼啊，现在只剩下一个敌人了，我还没开始表演呢。前面的兄弟就剩咱俩了，你赶紧出来，咱们聊一聊。哇，他竟然想烧死我，这个人太坏了，我忍不了了，我要干他。我们这把能杀64个人，这不科学吧，我还有46发子弹没用呢。哼，如果说你也喜欢鸡哥的视频，那就用你那发财的小手给鸡哥点赞再走吧，爱你哦。